欢迎您继续回到 VOA 卫视新闻。中国维权律师唐吉田、江天勇等人呢，上个星期因为要求要会见被非法拘押的公民，结果遭到了黑龙江当地的公安带走，并且以参与邪教活动的理由对他们进行了15天的行政拘留。那么目前已知有来自中国各地有20多名的维权律师还有人士，他们都在拘留所外进行彻夜的坚守，同时进行绝食抗议。他们批评警方滥用公权力，任意的扣留公民。我们将会随时在节目当中为您报道来自当地的最新情况。不过谈到了中国的维权运动，在5年前被中国当局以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判刑的成都维权人士谭作人，预料呢，他将会在明天刑满出狱。60岁的谭作人，他在2009年开始撰写5·12地震伤亡报告，他呼吁各界来关注汶川地震豆腐渣工程的调查，但是在几天之后立刻遭到了当局逮捕。当局对他的逮捕原因却是他在海外发表了有关六四文章，对党中央处理六四进行歪曲和毁谤。那么在六四25周年的前夕，谭作人的出狱又具有什么样的意义呢？我们下面很高兴要通过连线请谭作人的辩护律师蒲志强先生来我们说明一些最新的情况。蒲志强律师您好。您好，您在线上吗？我在线了，您听得见吗？听得见，非常清楚，非常感谢您接受美国之音的专访。谢谢。首先我想先请您跟我们谈一谈，谭作人先生的家属到底收到了当局有关于他即将出狱的通知了吗？那么就您所知，在这5年当中，谭作人先生他在狱中身体状况又是如何呢？谭作人的夫人王庆华女士在最近一段时间和监狱方面有所联系，她曾经告诉我呢，这个监狱告诉她，一切呢都会安排好的，要他在家里等就是了。那么每天中国的监狱应该释放成千上万的人，这些人刑满释放或者是因为其他的原因离开监狱，当然呢不是所有的人都会有谭作人这样的一种境遇，就是说会把他送回家里来，或者是安排到一个什么地方去休息，也许目的呢当然是为了能够隔开他与外界的联系。我相信呢，谭作人走出雅安监狱实际上呢不过是跨入了另外的一个监狱，我相信围绕着他和他的家人，那么成都地区的国保和公安人员这样的一种关心关怀和骚扰以及敏感时期的管控，应当呢还是会持续下去的。也就是说这个事情过后中国呢并没有改变。是，那么蒲律师，您刚刚也提到说，这个谭作人先生可能是从一个监狱走向另外一个监狱。我们知道他在出狱之后还要同样面临这个剥夺政治权利3年的判决啊。您认为他要如何来因应这样？而且我们知道今年又适逢六四25周年，有很多的纪念活动，这是否会阻止或影响到他来参与相关的纪念活动呢？我个人感觉，剥夺政治权利这样的一个附加刑的处罚，对于谭作人来讲没有什么。因为我和谭作人一样，我们和中国绝大多数的老百姓一样，本身并没有真正的政治权利，我们甚至不能够有一个畅所欲言在互联网上发言的机会。所以说呢，这个仅仅是剥夺政治权利的附加刑，对于老谭来讲应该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么有一点要说清楚的是呢，就是作为辩护律师，我觉得我们对中国法律的理解和现实呢有非常多的冲突。我们觉得还是非常遗憾的，就是说一个无罪的谭作人经过我们这个辩护，在2009年被处以有期徒刑5年和附加剥夺政治权利，这是这个犯罪如果真的有的话他的最高刑期就是5年。嗯哼，因为他们不涉及到集团。另外呢，因为谭作人自己本身的这样的一种坚定坚持，他呢是坐满了5年一天不少，是明天出狱。那这样的一种情形之下呢，我觉得中国欠谭作人5年的时光，这5年对于他，对于我们这个社会呢都是非常重要的。另外呢，就是说谭作人真正坐牢的根本原因应当被认为是他反对彭州石化这样一个大的 PX 项目的选址，他为了保护成都这样的一种环境，因为他本身就是一个环保绿色 NGO 的成员，一个副秘书长，绿色江河。那在这样的一种情形之下呢，而这个彭州石化的大石化项目实际上有证据证明呢是中石油的老板蒋杰敏和这个成都市委书记李春城还有周永康家这样的一种势力范围。那么谭作人因为
因为非议这样的一种选址行为，因为保护成都的环境安全，被这个成都市中级法院刘涵、邓夏和林桥这样的一个合议庭，用煽动颠覆国家政权罪的名义，拉上六四的名义，把他判处五年有期徒刑。那现在呢，这个谭作人终于出狱了，李春城呢和这个蒋杰敏呢也失去了自由。那么周家呢也有理由被认为越来越失去自己的这种影响力，甚至呢面临麻烦。但是这些情形都不足以改变谭作人和我们这样的一些人的这样的一种境遇。这也说明这个整肃周永康、蒋杰敏和李春城这样的人，事实上呢仅仅是中共高层的习近平集团的这样的一种政治斗争，与中国民间社会的发育和社会力量的成长，包括人权的保护，都没有直接关系。是，我们对中国不能过于乐观。是，蒲律师，我们最后还有大约一分钟左右时间，请您简短的跟我们谈谈。我们看到媒体采访啊，这个谭作人先生的夫人也提到说，他考虑在出狱之后要继续的来申诉。我们知道当年您在为他进行辩护的时候，您所邀请的证人都被法庭拒绝了。您认为如果谭先生他要提起申诉，有什么样的方式可以来进行呢？我觉得李鹏这个陈锡同去世了，李鹏和这个袁牧和张工这三位六四的亲身经历的有血债的领导人都还在世。那么我觉得呢，既然法院用一个这样的方式来这个判他煽动颠覆国家政权，首先需要搞清楚六四那一段时间中国有没有镇压这个和平请愿，有没有杀人。那我想我还是会申请李鹏这样的人来出庭作证。是，好的，我们非常感谢，就是蒲志强律师在中国的新疆接受美国之音的访问，谢谢您，蒲律师。那么美国之音也将继续的为您追踪报道有关谭作人出狱的消息，还有各界对此有什么样的最新反应。我们也欢迎您锁定美国之音的节目，或者登入我们的网站来查询相关的报道。美国之音中文网的网址呢是 voachinese.com。